红标美的空调绝对是空调中的战斗机，外边罩子都没了，空调照样制热制冷杠杠的，一点毛病没有啊。20多年了，一如既往的好用。管子外边的爆炸带早就没了，底下的支架也快烂透了，空调杠杠的。不过这种产品现在可能买不着了，几十年不犯毛病，也不缺氟，也不漏氟，启动电容也不坏啊，就是这么牛逼。这种外机重量特别重，基本上一屉半的都在70多斤的，即使卖废品也能卖不少钱。这就是以前的空调质量。